小鸟和基普45。小鸟觉得好多了，基普觉得好多了。基普很难过。他把比萨饼脆皮放在了自己的树枝上。他回到自己的洞里。小鸟不想吃比萨饼脆皮，他心想，它想要面汤、毯子和茶。基普做了面汤和茶。他找到了些毯子。我要把这些带给小鸟。他心想，你好，小鸟。基普说。小鸟说。我给你带了一些东西。基普说。基普把汤和茶给了小鸟。基普把毯子盖在小鸟的脚上。谢谢，基普。小鸟说。小鸟注意到了比萨饼脆皮。哦，小鸟说。这个比萨饼脆皮也是给我的吗？基普很惊讶。是的。基普说。是给你的。比萨饼脆皮是我的最爱。小鸟说。你知道我喜欢什么，基普？小鸟说道。我觉得已经好多了。基普笑了，他也感觉好多了。Little Fox